他刚刚才睡醒，然后现在是早上时间5点，太阳都已经起来了。为什么今天我们会这么早起呢？因为这边是讲有和尚可以布施，每天早上会有大约70、80个和尚，是和三嘎布瑞一样，布施的时候呢就一定要脱鞋。现在已经大白天了，可是才5点半、6点。好多个和尚来了哦！是，这些当地人就这样子布施给和尚食物，我就步行到其他的地方继续化缘，有什么感受吗？有点快，他们就一个个个个这样走，很快，然后我都来不及。把那个糯米饭拿好，出是，来我了，看你那和尚都都忘已掉经，了。还有个和尚等不到就走掉了。那和尚都已经排队排得很够力了。现在是泰国时间6点，很难想象这边太阳已经出来了。这个人布施完了，就继续睡觉。今天有人帮我们准备爱心早餐。开动了，然后我们还叫了一杯咖啡。不是很多人问我们很热的时候会去哪里吗？房车不是很热，我们就会找 cafe。这个就是在我们营地后面的一间 cafe，所以我们就打算在这边剪个 video，好好休息一下，再计划接下来的路线。可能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觉得泰国非常适合房车旅行。因为它的 cafe 跟 campsite 在一起，当你很热、肚子饿、想喝咖啡的时候，就可以往前走几步，就到一间 cafe。今天呢就非常懒惰出去，所以我们就让老板娘帮我们 order 了午餐。现在已经是傍晚时间，接近5点了。然后这个营地老板娘呢，她说可以带我们去一个附近的 market，带我们去买好吃的，买点水果，买点菜。然后我们等下就坐她车一起出发喽。这个狗狗啊叫 Lambo，是这个营地的狗狗。我们现在到这个 Nong Hai Market 了，老板娘讲带我们去看看这个本地的市场，算是我们的那边的巴沙马兰吧，很热闹哎。是，这边还蛮大的，local market。这里前面就是菜市场，还有生肉市场。来泰国就要吃它的猪脚饭，这是变肥日常。看到吗？没想黄到金黄金肥肥的哦。再买一点点水果。公卡，然后刚刚我还看到有中学生吧，来义卖，就是这个啊，感觉应该是学生在义卖耶。那这排都是学生在义卖。对哦，我看一也下是有卖有点像榨有菜三饭的，千吗？可是我们刚已经买了一个猪脚饭，还有一点点水果。他讲呢，这个 market 今天是摆在这里，明天就会摆在这条马路前面2公里的地方。现在买完东西了，我们就回去了喽。这个人讲他头晕啊，他不可以坐别人的车，还有自己家车才可以。不规定。那以后就你家车吧。什么？Lambo，Lambo，Lambo。很 cute 这个是那个营地的老板，他的 collection。The telephone in the past。不赖，没开。这些也是 sticker。还是 collect。这个是大哥大。这些都是泰国的，已经绝版的 medicine。包本金，you know，应该是包青天，惨遭。Oh, you know. 这边的老板很好，他叫我们唱歌，他可以 choose the song，他叫我们唱歌。OK，这次嘉轩上了贼船了，一定要唱歌了哦。My test，来，OK，very good。Can sing now if you want. 来家要唱什么歌吗？OK，Trevor，拜火水了啦。现在是泰国时间11点，我们决定要睡觉啦。刚刚那个老板娘真的非常的健谈，
他请我喝了一瓶酒，然后跟我聊了差不多3个小时吧，啊，叫我唱卡拉 OK。好啦，晚安大家，点个关注，房车不迷路，咕噜拜。